因为建商本身就有装潢屋嘛，我们也是希望就是大概这样的感觉，但是可能颜色会想说不要跟就是建商设计的是一样的，然后一样空间的话，我们也是希望就是有一个空间是给小孩就是当游戏室。他们的家庭的组织人口就是一家四口嘛，就是爸爸妈妈，然后他们还有两个小孩，他们的背景都是科技业，所以我们想说他们在科技业应该常常待的一些环境都是比较封闭的，比较冰冷的，我会觉得他们在这个生活中缺少比较暖色调的东西，他们没有怎么在接触绿色植物跟其他比较多样化颜色的东西，所以这次我们就是把他们没有的这些东西，我们就在这一次的主家就全部补上了，希望说他们在这个环境可以感受到跟平常在外面接触到的环境是不一样的。在玄关这个地方的收纳啊，其实我们还结合了里面还有隐性的储藏室，开门入门的，我们把这道墙透过不同的灯光的呈现方式去展示他想要展示的产品。在动线上的部分，我们用了很多的弧形，我们是希望说达到一个圆润修饰的效果啦，让这个动线看起来没有那么的生硬。他们父亲很好玩，他们就是每到一个国家就会去买这个国家最贵的一瓶酒。我们在做这个展示柜的时候，为了要做厨房跟厕所的隐藏门，我们就是把两个门都当作是隐藏门，然后用一些简单的几何分隔跟进出面的一些造型，我们的光源很少会从上面下来，大部分都是侧出的，原因就是因为想要把它的展示品的东西再跳一个层阶。用了灰烬，除了减少了比例以外，然后又可以达到放大效果。我这次的墙全部都是用艺术涂料为主色调，它算是偏银灰，然后还有带一点矿石的亮粉。赤色调的部分我们就用了一些奶茶色，就大地色。在选择那个电视墙的时候，这一块叫咖啡龙，它是花岗岩，很特别的是它除了凿面以外，它还有结晶的水晶纹，等于说你今天从不同的角度看它的结晶纹的反射都不一样，配色上不去强调其他立面的东西，可以达到加分的效果。软件加装的搭配，我们尽量都选灰色、白色，局部选了一个橘色，单人椅还有一个点缀的效果，这样子的东西看久了也不会腻。我觉得这次阳台还蛮有趣的啦，然后那时候疫情爆发，玉子的东西他就说我想要在家里有一个网美桥，那我们这次就跟植栽公司这边配合，我们去牧场，然后挑了一块原木板，然后用这个原木板去做一个河流的样子，我们想要营造的氛围就是比较轻松的。他们现在早上起来如果没下雨的话，都会坐在那边喝点咖啡啊，吃点小点，或是在那边用笔电工作，所以他们的休闲区域不再是只有客厅，我们连阳台都可以去使用，那我会觉得那就是达到我们所要的嘛，空间的利用最大化。游戏室的部分就是我们把外面公园的元素，包含草地啊，然后夕阳啊，天空，我们把这些元素全部搬进来到游戏室。小孩其实在这个空间里面，我觉得他们活动空间非常的够，都还蛮宽阔的。儿子房我们用的是天空蓝带一点灰，它比较像是莫兰迪的颜色，然后但是我们对比又再加深了一点点。床头背墙那边我就故意去设置了一个半弧形的墙面，然后去结合它的背柜，透过了颜色的变化，然后材质的运用，几何分割，你会发现那个层次感是非常的强烈的。主卧室的空间其实没有很大，在合理的分配上之后，我们就希望你一开门进来，你可以先看到你漂亮的包包，就是用了很多的弧形，最后延伸到这个空间的最深处的时候，才是你的私人的衣柜。衣柜里面开门都有感应灯，所以主卧房营造就是一个回来舒服休闲，就像饭店一样，很简单。每一个空间它都有它独立的优势，你过去没有的，你现在想要的，跟未来可能会发生的，这三个主轴就是去贯穿到我最后帮他们规划的平面图这样子。
这次做完其实就是说，我想要让你的小孩跟你们夫妻，哪怕你们一整年都没有出国，一整年都在家里，你也会觉得各有各的空间的好。我想要带给他们就是，你每天下班都会想要赶快回家，你会很喜欢待在这个家里，很享受这个空间。其实那时候设计的时候 3D 图呈现出来的感觉就是觉得，哇，我竟然要住在这样的环境里面，我其实有点蛮抽象的。那真的住进来之后，真的觉得达到我很喜欢的境界。其实我觉得就像公主一样，在这边就是可以很放松，就是让我非常满意。我其实觉得再多也不必要，因为已经到顶了。